前在8月14日正式入伍，网上就流传出了一道现在军中的近况照，只见他留着超短的小平头发型，肤色也晒黑不少，而他戴着眼镜低头写资料，看起来超级呆萌可爱，让不少粉丝留言表示欧巴的另一面真可爱，皮肤变黑变有男人味，喜欢这系列的照片。另外还有一名军中同期在网上分享遇到李道宪的过程，他表示选择空军的人并不多，大多都是透过选拔出来的，因为一整天都戴着口罩活动，所以刚开始没认出他，还透露了李道宪被选为大队勤务，许多粉丝看了纷纷称赞他，并希望李道宪要照顾好自己，健康归来啊。